只能考虑我是写给我的母语的这些读者，这是他的第一读者。但是一个作家伟大与不伟大，恰恰在于他能否抓住人类的某种情感。这种情感在每一个民族是在每一个身上都可以体现。你抓到了一种人类的情感，在某一地区、某一团族或者人群的体现，或者某一个人身上体现，你写出了一个人的文学，一个民族文学，一个语言的文学，其实你也写出了世界的文学。嗯，然后有这个方式，就是现在那个 modernism， 不是现代这么发展，是那个扫地的那个。西南亚跟中国相距遥远，文化差异很大，差异就不同，很容易让你有一个异样的感觉。刚到西南亚，我第一次来，我想这种不同的感觉会跟以后自己创作产生一些。一些提醒吧，也许会激活一些想法。那么对西班牙其实虽然没有来过，它的历史啊、文化呀、它的其他的状况啊，此前也有一些了解。这次是到百闻不如一见嘛，来以后再实地看一看。我想在很多中国人的心目当中，西班牙都是一个充满着热情的活力呀，是一个有艺术品味和悠久历史的活动。这个文化呢，对中国作家乃至整个国民都很有吸引力。对，el modernismo es una variante de los orientalismos europeos, pero en este caso concreto es un orientalismo exótico, un orientalismo imaginario, porque ningún arquitecto modernista jamás viajó así. 我自己来说嘛，我肯定是最喜欢现在的电影哦。对，因为我是阿波多的超级粉丝。啊，对。所以我之前对于这个国家会有很多的想象，但是到了这里来了以后，可能是时间短吧，可能一下子来第一印象跟想象当中也不是特别一样。我其实觉得这是个问题，因为语言是一个非常大的问题。我觉得语言在翻译的过程当中，它会有一个损失，所以对我来说这是个困惑。但是如果能够撇开语言不说的话，它的核心部分肯定是相通的。但是语言会是一个很大的障碍。其实我们这代人里面，就是说中国的80年代出生的年轻人，他们很多人都也开始习惯网络上的阅读，然后他们会从网上看那些连载的网络小说。但是对于我们这些就是年轻的作家来说，其实还是纸的出版是最重要的出版方式，但是网络好像可以拉近作者和读者的关系，比如说博客什么这样的形式，会有很多的读者留言，然后会可以有很便捷的跟读者交流的这样的方式，就是让读者好像觉得这个人离自己很近，不会觉得这个人是一个完全不知道生活是什么。